手吧！哎呀，咋的了，宝？你就知道玩，我昨天过生日你都不记得了。我记得，我礼物都给你买好了，只不过我后来忘了送给你了。你要送我什么呀？我送你。你就编吧，让你道歉有那么难吗？不怪我，我兄弟老找我打游戏，这事真不是我的错。那是谁的错啊？都是你的错。闭口怪要干什么？哎呦！我看你就是不爱我了，你之前换了那么多女朋友。那不是当时年轻嘛？年轻怎么了？那你别怪，你是不是看上我了？你还玩？我生气了也看不见啊！哎呦，你懂什么呀？成为电竞选手是我的梦想。你这梦想值几个钱呢？早知道你不支持我梦想，我当初就应该试试。我问你，3天不打，你上房揭瓦，分手吧！再见，跟游戏过去。哎，你别走啊！你想说什么？我不是分手！哎，你别走！分手吧！我走了。回来！就知道你舍不得我。哎呀，回来！对面都偷家了，你赶紧回来！不是你说游戏呢，我还以为你说我呢。是我想太多，你总这样说。你还玩？哎呀，宝贝儿，排位呢？你说我和游戏你选哪个？当然是选择我的小宝贝儿了。讨厌，谁是你的小宝贝儿呀？游戏呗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是这个话，你能别唱歌了？哎呀，你别生气，我跟你开玩笑呢嘛。那行，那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重新选。哎呀，那还用问吗？那我指定选。你头发！哎呀，你别玩了！你再等我一会儿呗，宝贝儿。那你要多长时间呀？我马上。你要是再玩，你直接把你这手机给捐了。那正好，你给我换个新手机呗，我这手机玩游戏太卡了。你自己买呀，现在买二手机特别。你要气死我了！说，那运动会为啥老放歌呀？那俩啥关系？What？ 哎呦我的妈！我要你是兄弟。哎呦，错了，兄弟是吧？那你跟他过去吧。哎，不是，哎，宝贝儿。真不是兄弟啊！臭宝，今天怎么不叫我来呀？你不说我都忘了，大表哥。哎呦我去，这嘴怎么这么甜呢？还不是我闺蜜教的好吗？啊，闺蜜呀？对呀，她就在我旁边呢。那你让她也说一句给我听听呗。大表哥，你听到了吗？哎呦我甜死我了都！你俩这小嘴可真甜呢。快再来一句，快点快点！大表哥，我了几斤蜜呀，这不是？哥哥，我闺蜜还是个小主播呢。然后你觉得我们这一声大表哥有没有戳到你的心弦啊？这戳到了，你这身都戳疼了呢。闺蜜叫啥名啊？有空哥给她刷点礼。我叫一拳击中你的心。一拳击中你的心是吧？走一下。哎我操！哎，美女，我一会儿兴起花借我一下。你好，你这是相亲对象吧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王婶吧？来，请坐，请坐。那个相亲对象啥时候到啊？我就是那个相亲对象。这样吧，我直奔主题了，
你家人条件怎么样？啊，我家有个几百来万，但是出了点意外。哎呀，百万富翁呢？出了什么意外呀？破产了。怪不得你选在网吧相亲，咱说这次选个水吧也行啊。去那地方干啥呀？多浪费钱呢！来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 AD 钙奶，很够。这还差不多。行，那你有什么梦想吗？我的梦想和我爸一样，有辆超跑。哎呦我，你爸有超跑这么厉害呀？那倒不是，有辆超跑也是我爸的梦想。我们可能不合适。那你觉得男生赚多少钱够你花？也不用特别多，差不多也就2、3万吧。2、3万？你当你住 ICU 呢？那脑瘫也没你花的多吧？你个直男，你看看人家俩是咋处对象的 What？ 你俩喝不？哎，你女朋友长得挺好看的，跟哪认识的？我真是服了你了。说说你吧，我看你这照片跟本人也不太一样啊。你懂不懂女人呢？照片发出来之前都是要美颜的，好多步骤呢，当然得比本人好看呀。那照片也不好看呢。你谈过几个男朋友啊？2个，你呢？这不巧了吗？我也2个。你可得了吧，王婶都跟我说了，你都谈了7、8个女朋友了。啊，你问的是女朋友啊？太吓人了，我看我们不合适。哎，你别走啊！哎，你把网费结一下啊！分手吧。咋的了，宝？我说我饿了，你给我拿个地球仪。什么意思？你说我长得像个球吗？不是我。圆圆的脑袋，你夹夹耳朵，分手又分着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想去哪儿吃，我都带你去。那这下面也没有路啊。这不有路吗？那是什么路啊？不是这头怪，你跟我有仇吧？不是，亲爱的，我不是。行，不吃饭也行。我说我去美容，你送我这玩意儿啥意思啊？还是个同款，你是在说我丑了？不是，我当然。不是这头怪，你能别放了不？你看看，你是不是找他来故意气我的啊？不可能，我跟他根本就不认识啊。真的？兄弟抱一下，说说心里话。行，兄弟是吧？不是，你这又是个误会。哎，这是怪我，别怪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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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怪我。不该沉默是沉默。自己在这待着吧。哎，你去哪？我送你。你送我什么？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。行，分手吧。哎，你别走。花式分手，一张歌单让妹妹笑到飙泪。宝贝，你别生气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我刚才从背后抱你的时候，你为什么叫我闺蜜的名字？吵架呢，能不能换首歌啊？宝贝，你别生气，我刚才打电话呢。你自己闻闻，你身上还有她的香水味呢。你能不能换首歌啊？那不是你给我买的沐浴露的味道吗？别扯了，我给你买的沐浴露哪有味道？真的，我骗你干什么？我骗你，我是你龟儿子。哎呦我的妈！换！哎，你别生气了，这真就是个误会。行，误会是吧？那你让我看看你手机。怎么呢？手机都扣过去了，你是不是有什么秘密？我能有什么秘密呀？行，分手吧，你跟那女的过去吧。哎，你别走啊！终于分手。哎，你别走啊！哎，亲爱的，
不是，怎么了，老公？为什么昨天晚上我打了一晚上电话你都不接啊？不是我。哎呀，你别误会，我就是和我男闺蜜去看了个电影，然后手机就没电了。男闺蜜，你们干嘛去了？我。对头发想干嘛呀？亲爱的，你别听他乱唱。说，那你对男闺蜜什么感觉啊？对他就……对头发，你是不是故意在捣乱呢？那我问你，你是喜欢我还是喜欢他呀？肯定是你啦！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别听他乱唱，我没接你电话是因为啊，我手表没有提示，然后手机用太久了也没听见，正好我男闺蜜陪我去把旧的卖了，换了个新的。行了，你看我真不是故意不接你电话的，你别生气了。我才没生气。你看你就是生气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好了，我错了，人家还为你换了蕾丝小睡衣，我们回家好不好？回家。我一分不弃爱与恨。